时光的脚步轻捻，走走停停之间已是四年。今日镜子里的自己再不是从前那个白衣蓝裤的羞怯少年，但是青春却有它永恒的模样。有人说，每个女生来到大学后都会学会化妆，但成长和蜕变不会从一次化妆开始。曾经信誓旦旦地说要做最好的自己，也尝了初入社会的艰辛，但我知道这是成长所必须经历的。而师大这所百年学府所赋予我的，不仅是四年所收获的知识，更是人生永远的财富。它让我在奋斗的路上不再孤独。在师大，我永远不害怕失败，永远有机会重来，有时间擦干眼泪，去做最好的自己。去笑，去坚持，去给予，这是师大教会我的。晨曦、落日、晚风、繁星，我在每个时刻奋斗。教室、操场、宿舍、舞台，我在每个地方蜕变。如果要我说出评价一个学校的最高标准，我会毫不犹豫地写下包容二字。感谢师大给了我一个人生最精彩的四年，包容着带着满脸的笑意让我成长。河北师大，成长吧。有个段子手曾说，学校里最神圣的职业莫过于安排宿舍的老师。未来四年和谁一起疯狂，和谁一起挥霍青春，全在他们的一念之间。我汪洋在这神奇的安排下有一群铁打的仗义哥们。背后使坏，但有时帮忙时却大义凛然。兄弟就是球技不佳，但每个傍晚都会相约打上几局。兄弟就是你在演出，他们却比你更嗨，虽然心怀鬼胎。
也有过争吵，也曾大打出手，但撕破脸以后只需要一个不要脸的傻笑，两瓶便宜的啤酒，我深信我的兄弟们打不散骂不走。我们在师大对青春的感悟太多，师大也安放着我们的回忆。还记得那个经常偷偷进去篮球的放映厅，还记得食堂第二个窗口那个给饭很多的姐姐，还记得每个有夕阳的傍晚，我们挥汗如雨的篮球馆。我们的青春有散发不完的荷尔蒙，有太阳一样的热情和张扬。没有人永远年轻，但永远有人年轻着。河北师大，闹腾了。如果要我选择师大最美的地方，一定是图书馆。谢谢这个地方，让我在最美的年华遇见你。
心头泛起温暖。我抬起头，撞到了你的目光。也许不同于其他人，图书馆所赋予我的意义，并不单单是一栋建筑、一个场所、一种氛围那么简单。那里有我钟情的勤工助学岗位，有我闲暇时的记忆。那里有光，有希望，有梦，有你，也有我。若把师大比成一棵树，年轮该是有100多载。人生匆匆，转眼间，当年那个愣头小子已经过了知天命的年纪。今天看着你们朝气的面孔，让我想起了曾经背着行囊独在异乡的我。一晃眼，在师大已经过去了半个世纪，校址一搬再搬，不变的是师大百年浓郁的治学气息。我记不清我的手送走了多少位才华横溢的学子，但我总是希望你们能来，从祖国的四面八方来，带着新鲜的秋风，带着好奇的眼睛。
是的，一定能满足你对大学的一切幻想，只需要你漫步在校园中静静体会。河北师大，来吧。